罗婉，穿上。 头发不能散着，我自己可以。这里没有镜子，所以，我们到底要干嘛？ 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来一个这个，好。还要这个，嗯。抖一抖，抖抖，学着点。 就是学霸，打扮都学这么快。你打菜的天赋也不一般。我们到底来食堂干嘛、啊？找人。找人。阿姨，给我多来几块肉。 咦，肉阿姨，这没有十年的脑血栓，抖不出来这手法。同学想吃什么？ 排骨颜色过重，酱油放多了，失去排骨本身的鲜美，失败。还有这炸猪排焦黄色的，油温过高，还是失败。哈，还有这几个青菜，炒的简直是六亲不认，水放多了，失败中的失败，什么东西？ 同学，对食堂的饭菜，怕是有什么误解吧？我们要找的人找到了。品蛋糕会，这三名同学都是在食堂里找到嘴最,最刁的人，让他们做你的志愿者，给你的甜品提意见。试一次，相信我。 刘婉婉，如果你的甜品连嘴最刁的人都认可了，那去参加比赛肯定没有问题。如果今天失败了，咱们再去退赛也来得及。 没紧张，打发后遗症。时间到、啊。 算出来了，平均分九十五分。满分是一百五吧？满分一百分。满分一百分，我得了九十五分。嗯，巧克力容易蛋糕扣了一点分，做出来时间太久了，有点凉了。其余都是满分。太棒了！哎，你知道吗？ 我自从上高中以来就没有拿过九十分以上的成绩，人初你太厉害了，太了。